老师说的就是一个硬币的两个面，一方面在你们这个年龄里面，你们谈出了应有的爱情的这种轰轰烈烈，很好玩，也很美很纯，但是另外一个面是什么？如果你们要长久的话，老师说你们要学会克制。其实克制是我们一辈子都在做的一件事情，每一个人都是这样的，因为你这一辈子要遇到太多的事情，内敛太重要了，你们慢慢就会明白，因为年轻没关系，所以老师们说的话你们一定要想清楚。如果我们想长久，要拿一些方法，老师给了彼此的尊重，未来的一年路很长哦，考虑好考虑好。这个接下来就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。刚刚老师他们也说了，就是要注意方式，我以后也会慢慢的克制自己的情绪，同时也就是希望你能够理解一下我。我希望你还能像以前那样对我，然后跟身边女生保持一下距离，别老让我误会，然后有什么事情都告诉我，我也会改一改，但是你别做得太过分，要不然我也坚持不下去。相信我，我一定会控制自己的各方面。请亮灯啊！谢谢两位年轻人，请回吧。来，请关门。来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，是分，是合，请开门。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，各位请见证。你要相信我，我努力去学会克制一下自己，就更好的去迎接你。来，好好珍惜吧。谢谢你们，请回两位。嗯。